阿斌，你妈妈怎么说你做作业呼呼喘？他说我粗心不认真呢。原来是这样，我感觉你们潮汕人说话自带音效呢，好魔性。类似的还有很多，咚咚嘿，形容汤王不消停，只係硬係小動作過在，咚咚嘿，啦啦嗦，形容無所事事，咩作行佢，咪啦啦嗦，嘻嘻嘅，形容很開心，過住一切搞嘻嘻嘅，呀呀車，形容心不在焉，咩個小張翼，咪呀呀車，壞壞嗦。形容停不下来，早哈卖花花少。难怪别人说潮汕话很难学，我听完拱贵子啊，根本记不过来。慢慢来，听多几次你就会了。